今天咱们去吃油包腰啊！今天特意去找了几个没结婚的洋娃子上面去的，特别好啊！撒上咱们家的那个顽固香蕉油盐啊，烤烧烤也可以啊，也可以蘸着吃肉，蘸着吃肉特别香啊！你们看一下，吃腰子，尤其吃腰子特别香。太香了啊！油等一下再吃，先吃腰子。像这种的最好的，包的特别严实。蘸咱们家的椒盐，椒盐一罐是500克，48，全哥哥的包邮啊。今天主要特别多，听懂没？啊，有点烫，这个给你割开看一下，啊啦啦，好东西，哎呀，太好了这个，多年蘸了，